护驾来迟，你没事吗？太傅，我没事。太傅，太傅你在干什么呀？快松开、啊！ 下来！你在干什么呀？属臣不能从命。各位，这就是我给大家今天带来最大的惊喜，邀请穆影帝到我的婚礼现场。 感谢你亲自前来祝贺我，我是你的铁粉，也是明威最好的闺蜜。你这种心术不正、行径卑劣的女子，还敢称公主的闺中密友？你不配！ 还是霸道总裁款呢，我怒转粉了。 太傅，我这都上车了，可以给我解开了吧？太傅，绑着挺难受的，这绑的真的挺难受的。哎，太傅，你给我解开吗？求求你了！啊，啊女界云清闲真静，守节整齐。公主贵为千金之体，却如此清贱，不顾清誉，着实令臣痛心不已。 那个，我我怎么就不顾清誉，怎么就轻浮了呀？公主穿着暴露，非良家女子所为。小赵，你说句公道话，我穿着能叫暴露吗？啊？肖照是外男，公主怎可如此轻浮？<laughs> 小赵，你当时说句话呀？我是不是不轻浮？哪里轻浮了？你们两位都先冷静一点。 公主，你先忍一忍，别着急破茧而出。咱们有什么话，到地方坐下来慢慢说，可以吗？啊，不许多管、啊、干什么呀？我这开车呢。公公主，你没事吧？有事。